河北广播电视台报道了一个售卖假茅台的事儿，事发在湖北武汉。刘先生在某烟酒茶专卖店，1850元一瓶买了茅台，低于市场价100多块钱，一共买了6瓶茅台酒。本来以为捡了个漏，结果拿回来仔细一看，全是假酒。他就带着6瓶酒回来找店家理论索赔，结果店老板二话不说把酒给砸了5瓶。刘先生把剩下的一瓶抱着往外跑，还是被店老板追上来抢了过去，给砸了。买个假酒，老板就给你砸了。这酒归你了，这酒归你了。钱付给你了没有？酒拿送的。不要给我玩这个，我跟你说，你店还行了，不说这些，报警。我当时是买了6瓶，一瓶是1850，离市场价差不多100块钱左右吧。他已经摔了5瓶了，保存住一瓶酒，拿了一瓶酒往店外面跑嘛。他老板追到店外面，把那一瓶酒摔了，后来就派出所让我们私了，就把这个钱给退了。视频不长，但基本把事儿说清楚了。报警后的结果竟然是警察让刘先生与店家私了，但我认为这个事儿可不是小事儿，私了就可能违背了法治精神。首先，店家摔酒的行为就不合常理，酒不假你摔什么？这不就是赤裸裸的涉嫌销赃灭迹毁坏物证吗？从逻辑上就坐实了有严重售假嫌疑。相关部门正确的做法难道不应该是马上查验现场有没有其他涉假酒类？如果被查实确实有售假行为，茅台公司就应该收回该店的销售权或者代理权。其次，每瓶酒1850元，店老板最开始砸的那5瓶酒已经是刘先生付过款的私人财物了。店老板的打砸行为难道不是涉嫌毁坏公司财务罪吗？5瓶9250元，远超过故意毁坏财务罪5000元的刑事立案标准。而刘先生抱走要保护起来的第6瓶是被店老板追出来抢走摔碎的，这个是否涉嫌抢夺他人财物罪？别和我说什么店老板不是以非法占有为目的，我把你的车开走再一把火点了也说不是以非法占有为目的，我能去开你的车吗？整起交易过程，店家涉嫌售假毁坏证物、故意损坏公司财物以及涉嫌抢夺他人财物，报警的结果竟然还是私了，难怪有网友调侃这事儿咋有点胡乱的感觉呢。